12岁女童开学前咳嗽不止，误将百草枯当止咳药喝下。明天中小学生就开学了，而湖北襄阳南漳县一个小女孩却误服了毒药，生命垂危。为了挽救孩子的性命，热心人都伸出援助之手。8月31号上午，襄州区的刘先生等人来到市中心医院，将战友们捐赠的5000多元现金交到韩寒奶奶手中。今年12岁的韩寒爸爸患病在家，妈妈离家多年，韩寒就靠爷爷奶奶照顾。几天前，韩寒咳嗽，爷爷给他买来止咳糖浆，顺手放在桌子上。韩寒父亲的战友刘先生说，是他们家里卖破烂的时候，在收捡的过程中发现桌子底下放了一瓶百草枯。以前也用过的是个半瓶的百草枯，顺手把百草枯放桌子上，然后把止咳子卖掉了。当天晚上，韩寒咳嗽的厉害，便去拿桌子上的止咳糖浆，结果误把百草枯当作止咳糖浆喝了。几分钟后，韩寒肚子剧痛呕吐，不止被奶奶送到当地卫生院。韩寒父亲的战友刘先生这个时候，爷爷发现床底下有一瓶已经喝完的百草枯。据了解，百草枯是一种快速除草剂，对人毒性极大，目前没有特效解毒药。市中心医院儿童重病监护中心主治医师聂玉军表示，韩寒中毒量非常大，而且是中毒后过了2天才来的我们医院，生存机会渺茫。但医生表示，只要有一线希望，就不会放弃治疗。目前，韩寒仍在重病监护中心抢救。